大家好，今日是2021年6月9日。十年前的今日，我就在希腊雅典参与特殊奥林匹克夏季世界比赛执法人员火炬跑最后一棒圣火采集仪式，并开展为期三个星期的火炬跑传送之旅。趁这个这么特别的日子，向大家分享我和执法人员火炬跑的情意结。1998年，我首次参加香港特殊奥运会执法人员火炬跑。我觉得作为运动员，能够为特殊奥运会出一分力，感到非常之有意义。所以每年的火炬跑我都会参与。更重要的是，我曾经是受惠的一份子。当年全靠执法人员火炬跑所筹得的款项，令我能够代表香港参与1999年在美国北卡罗来纳州举行的特殊奥林匹克夏季世界比赛，并在游泳的项目中夺得两金两银一铜的成绩。在这十几年间，我以不同的身份参与过六次特殊奥林匹克世界比赛，可以说见过不少大场面。其中就是在2011年6月，我以执法人员火炬跑最后一棒运动员代表的身份前往希腊参与特奥世界赛，肩负传递圣火的神圣使命，仲是十名特奥运动员里面唯一一名亚洲代表。圣火去到每一个站，沿途都有很多人围观和打气，当地人很热情，他们会请我吃饭或者送纪念品给我们。我呢就收到很多果尖、蜜糖和画等等的小礼物。大会摄影师就帮了我们很多靓相，特别是喜欢一张落住大雨全圣火那张相，我和队友都笑得很灿烂，看得出我们很享受火炬跑的过程。当我和队友在开幕礼一起步入主礼台准备燃点圣火那阵，脑海就不断浮现出这三个星期里面和他们一起相处的开心时刻。三个星期共21天的火炬传送，让我们在希腊、土耳其及塞浦路斯留下深刻的足迹。每一步都充满了汗水，每一刻都注满了关爱，每一位都储满了能量，每一段珍贵的回忆都尽落在我的脑海中。这个是完全体现了共融的创举，亦是我一生难忘的旅程。特殊奥运会执法人员火炬跑最后一棒运动员代表谭伟业，2021年6月9日。